今天很适合战斗。对了，天天都适合。要让他们害怕。好了，我们去杀塞斯拉克吧。我一定会救回同胞。祝你顺心又如意，既灵活又锋利。彻子还在耶。忍耐一下，这趟路可不好受。敌人追上来了，炸掉他们，勇士。我已经超出范围了，我们应该安全了。你表现得很好，藏身地点就在前面，到了那里至少就能暂时喘口气。泥沙，感谢沙尘，你平安无事。这是当然的喽，有其他幸存者吗？他伤势太重，可能撑不了多久了。有话就说吧。沙漠里，不比任何人更了解这片沙漠。
我不能失去这个物品。你是来买东西的吗？自己千万小心，没人能帮你。你带了什么过来吗？我们需要的一切尽在沙漠之中。哎，你不可以死掉、你是来买东西的吗？沙漠会引导我。英雄，是你吗？我们在哪里？我能为你做什么？一切小心。你带了什么过来吗？独自旅行危险多。我在写下这段话的时候，和一群被流放的人关在同一个笼子里，被运往我们要度过余生的沙漠。不过这段余生的日子恐怕屈指可数，脸上感受到的灼热空气告诉我就快到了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你带了什么来给我？我们需要的一切尽在沙漠之中。
哦，你来了。太阳终于下山了，让人昏头转向的炎热也稍微缓解。我们被烈日晒到恍惚的时候，有个人发了疯似的说，南边有座神庙，愿意收留被流放的人们。我看那家伙撑不过今天晚上了。你好，可别死掉啊。有东西要给我吗？记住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你带了什么来给我？你好，不求回报，你跟别人不一样。终将扩散。我要先找到目标。我已经超出范围了。
你是来买东西的吗？要生存就要够有本事。需要什么吗？要生存就要够有本事。跟咕噜魔的朋友有很多生意做啊。愿您路途平顺。贾克拉杰的刺客在半夜偷袭营地，大家手上没有武器，也都还睡得迷迷糊糊，因此完全没有自卫能力。我挺身战斗，不过为时已晚，幸存者慌忙逃命，只能独自在这片恐怖的大地求生。没有水，也没有食物，我撑不了多久。在绕了一天的路以后，我现在唯一的选择是姑且相信那个疯子的话，往南边找找看有没有庇护所。有话就说吧。沙漠里，米若被偷车子，准备去港口拿补给品。我们的新盟友也想搭便车，好继续他的旅行。嗯，该来实行泥沙的计划了。塞斯拉克人绝对想不到。赞达拉屹立不摇。我看得出来，多德很喜欢你。米若，注意安全。古老的食人妖道路上车子可能会出状况。我一向很小心，基洛根本不用那么担心，我很有经验的，但你最好还是抓紧一点，以防万一啊。你们专心找你们的朋友，路况交给我来顾就好。塞姆兰的港口在南边，已经很多年没有船进港了，不过那里最有可能找到基洛和泥沙攻击塞斯拉克需要的东西。相信这片荒地曾经是食人妖帝国的一颗明珠吗？曾经生机盎然的丛林，如今全都埋在沙子底下了。洛奇拉怎么可能在这种地方活下来？我也觉得不可能，食人妖应该都没办法，至少现在没办法了。我一定会找到他，拼死也会。米若，快停车，我好像看到什么东西了。这是洛奇拉的盾牌，那他人呢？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不是我，是贾克拉杰干的好事。我是因为洛奇拉才活下来的，是我自找的。如果这个流放者所言不假，你就必须在附近搜索，千万小心，贾克拉杰可能还没走远。跑到这里来发野。
我们进不去，门被我们没见过的魔法封住了。安静，这里还有别人。来到这片沙漠是你的错误，就算是公主也救不了你。葛斯拉克，这些入侵者交给你处理，别再让我失望了。解脱。你管太多闲事了。这家伙交给我，沙漠再也无法折磨我了。你根本不应该插手。有话快说，被放逐到沙漠是最残忍的酷刑。有我能帮忙的地方就说吧。沙漠危机四伏，不再听，一继续行动。洛奇拉在这片沙漠可撑不了多久。你是来买东西的吗？
你带了什么来给我？动作要快，脑筋要好。自己千万小心，没人能帮你。你好，记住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我们应该往南走，神庙就在那边的山丘里面。你们等等，这条路很不好走。我们一定还有别的路可以选择。哦，是没错了。不过你绝对不会想穿越峡谷，因为里面超级可怕。
全都是幻想出来的而已，不是真的。我保证是真的，而且路途非常危险，就连塞斯拉克人都不敢踏进峡谷里面。点点和朵朵是最棒的好朋友，把车子拉过一座座山丘，小小的牙齿最爱吃。你干嘛发出像杀猪一样的声音？点点和朵朵最爱听我唱抚慰心灵的歌了。你的歌声让我想重操旧业。不唱就不唱。点点和朵朵是最棒的好朋友，把车子拉过一座座山丘。一定是这里没错，我看见前面那栋建筑了。你需要什么？愿沙漠净化我的罪孽。要是莫奇拉在神庙里，我们就可以找到他。寻求救赎之人雅昆达永不拒绝。我们再找一个叫做洛奇拉的流放者，他可能会来这座神庙。在这里只有雅昆达，与雅昆达共享名字的人方能进入神庙殿堂。欢迎你。先去收集你沟通时需要用到的东西，这是迈向救赎的开端。有我能帮忙的地方就说吧。覆水难收。
雅昆达永不拒绝。必须先近身，雅昆达才会进入你的意志。
欢迎你，雅昆达永不拒绝。欢迎你，英勇的雅昆达。现在你可以聆听雅昆达的话语，但你必须一个人，准备好就去祭坛那边祈祷。我能为你做什么？赞达拉，在这奇怪的神庙里面，一定有人知道什么。洛奇拉，他在这里，他还活着。洛奇拉，洛奇拉，我们都是雅昆达。他们对你做了什么？嗯，你，对，就是你，静静地靠过来，不要引起注意。你好吗？不要相信任何人。看你能找到什么。我不能离开洛奇拉身边。